这么大的大列巴你们见过吗？先看视频。看见了吗？啊，今天给你们来个狠的大列巴，够不够大？我脸都大。你的脸算什么？你俩脸你也赶不上他大。在这儿啊，比篮球都大的大列巴我也是第一次见，出于好奇心我就买回来了，尝一下看什么味道。你看这个快递箱被压的呀，是真可怜啊。花了我49.9元，直接暴力手撕快递啊。这一个大列巴是3斤多呀，老铁们，你们觉得我买贵的扣1，买不贵的扣2，上当了的扣360。啊，真香！它的名字叫俄式全麦大列巴，农大俄式大列巴传承百年俄罗斯工艺，纯手工技术加上先进的烘焙技术，麦香扑鼻，健康营养的俄式风味食品，这么高级。它的配料表第一个呢是小麦粉、酵母、植物油、饮用水、食用盐、葡萄干、啤酒花、燕麦片，然后食品添加剂就一个，然后它下面还是有生产许可证号的，这还是个有身份证的面包呀。然后它的产地呢是咱们祖国东北部的一个城市哈尔滨，你们应该都知道。咱们今天就打开看一下，哇，这么大的大列巴第一次见啊，它打开就是有一股老式面包的味道，给我的第一个感觉就有点像大蘑菇，你们觉得像什么呀？接下来咱们就尝一下，这个有点难掰呀，吃起来什么味道都没有，它也不甜，就跟在啃馒头是一模一样的。总体来说的话，这个面包真的不咋地，一点甜味都没有，而且它这个表皮吃起来还有一点点的苦，它里面就是挺软的。这么大的面包我啥时候能吃完啊？有没有人来我家帮我吃呀？综合评分5分。